这个男人只要一碰到别人的身体，就能读取他人的记忆。他靠着这个能力被政府特招成为刑警，进入编制。进入警局后，他直接将破案率干到了全国第一，而他也因此成为了家喻户晓的超能警探，坐拥100万粉丝。就连警局里的保洁阿姨都迷恋他，想要把漂亮女儿介绍给他处对象。可是由于他的办案方式过于暴力，他殴打罪犯的画面被记者曝光，被媒体大肆抹黑，他也因此被送进了惩戒委员会。为了堵住媒体的嘴巴，领导不得不给他做出停职2个月的惩罚。可是就在东博刚准备停职回家休息时，一直想把女儿介绍给他的保洁阿姨突然找到他，跪在地上请求他帮忙找女儿。原来昨晚阿姨的女儿在回家的路上失踪了。阿姨说她的女儿十分乖巧，从来不在外面留宿，女儿至今没有消息，肯定是出事了。她苦苦哀求东博一定要帮帮她。可是东博现在已经被停职，没有调查案件的权利，身旁的同事也都劝他不要管这件事，因为要是被领导知道了，他极有可能被开除。可是东博在阿姨抱着求他时，他读取到了阿姨和女儿相依为命的画面，他心一软，还是决定帮助阿姨寻找女儿。当东博带着搭档来到阿姨家附近时，却看见重案组已经派人开始在这里调查了，而这些人中正好有一个和东博之前关系很不好的同事。为了窃取同事手中的信息，东博故意上去打招呼，想要通过握手读取他们的记忆，可是在伸出手时却被关系不好的那个同事阻止。为了拿到他们脑子里案件的信息，东博故意挑衅他，侮辱他是3秒男，男人的尊严不容践踏。随后两人便动起了手，而东博也在一次次的挨打中读取到了同事的记忆。在得到案件资料后，他便火急火燎地离开了这里。上车后，东博让搭档赶紧开车去医院。他告诉搭档，他在同事的记忆中得知，这并不是普通的失踪案，而是一起连环杀人案。现在已经有2名女孩被人杀害，还有一个被害的幸存者正在医院救治。他现在必须赶到医院读取那个女孩的记忆，从而获得罪犯的信息，将阿姨的女儿救出来。转眼间，东博就换上了隔离服，来到了女孩的病房。可是当他使用超能力进入女孩记忆中的时候，看到的全是记忆碎片，模糊不清。因为女孩头部遭受重创，现在意识很弱，所以导致他无法看到更多的东西。在不断的试探中，东博隐约在女孩的记忆中看到打人的锤子以及一只红色的猪。于是东博准备围绕这2个线索去调查。可是在他走在医院大厅时，却意外撞到了一个男人。东博竟然在男人的记忆中看到了他殴打病房里那个女孩的画面。男人回头发现是超能警探后，撒腿就开始跑。东博一路狂追，可是在追到步行街的时候，因为人太多跟丢了。东博见状只好脱下外套，使用终极大招，他要对街上的行人使用记忆扫描。只见东博不停地用手触碰路人，他要通过路人的记忆追寻刚才那个男人。终于在碰到这个老人时，他找到了男人逃走的方向，于是很快他们就把男人抓了起来。可是当东博再次把手放到男人身上读取记忆时，却发现他们抓错人了。原来这个男人只是医院里那个受害女孩的前男友。6个月前他被女孩甩了之后，因为感觉不平衡就动手打了女孩。随后东博几人就将目标继续放在了寻找红色的猪上面。他们查遍了城市中大街小巷的菜场和屠宰场，但是都无功而返。于是他们又将目标放在了郊外的养殖场。在寻找了1天1夜之后，东博终于看到了女孩记忆中那个有红色猪标志的地方。可此时被抓的女孩正在被罪犯用水枪冲洗身体，这绝对是世界上最人性化的绑匪。只要你每次考试考到90分，就不会被撕票。这个女孩因为成绩不好就被抓进了这个学校。隔壁班先进来的女孩告诉她，要是明天考试考不到90分，她就会被撕票。于是女孩拼命学习，努力备考。可是在考试的时候，她的最后一题还没有写完，就被老师收走了试卷。考完后2人交流心得，相互吐槽，他们都觉得自己没有考好。2个女孩都明白，今天他们2人之中有1人必定会死。他们现在唯一能做的就是等待成绩出来。当女孩看到成绩的时候，她刚好考了90分，女孩也终于松了一口气。而隔壁房间的长发女孩却只考了75分。刚看完分数，杀人狂就拿着锤子走进了长发女孩的房间。长发女孩哭着说道：“저 75점, 90점 못 넘었으니까 교리 공부 더 해야 돼요. 90점 넘어야 죽는 거잖아요. 저 다 외울 수 있어요. 열심히. 最终长发女孩还是被男人拖了出去。男人拿着水枪对着女孩滋水，又拿着拖把在她身上擦洗，他要把女孩洗得干干净净的再处理。听见长发女孩不断发出的哀嚎声，考90分的女孩吓坏了，她不知道自己下一次还有没有这种运气。女孩抬头看着用木板搭建的天花板，她知道要想干净的离开人间，她只能自己处理自己。于是女孩站在椅子上，再把被子做成绳子挂在天花板的木头上，她要带着最后的清白离开人世间。可是在她踢开椅子挂在空中时，挂绳子的木板却断了。女孩坐在地上嚎啕大哭，她不知道上天为什么要对自己这么残忍，连清白离开的机会都不给自己。可是当她看向头顶天花板的时候，却发现天花板被她拉开了一个窟窿。于是女孩就顺着窟窿爬了出来。她沿着通风管一路往前爬，在路过长发女孩的房间时，木板发出了声响，她也因此被长发女孩发现了。 거기 어떻게 올라갔어요? 내가 빨리 나가서 신고할게. 나도 갈래요. 아, 제발 조용히 좀 해. 나도 데려가요, 얼른. 내가 빨리 나가야 너도 살 수 있어. 그 사이 죽는다고요, 나.
长发女孩在下面不断的请求女孩带她一起离开，可现在想要带她走根本不可能，女孩只能装作听不见，一个人继续往前爬。但是长发女孩发出的声音惊动了男人，于是男人就打开木板爬上来开始追赶女孩。但是由于男人的体型实在是太胖，他刚追几米就被卡在了管道中央，而女孩在最后终于顺着管道逃了出来。看着外面多日不见的阳光，女孩感觉自己终于自由了，她紧绷的心也放松了下来。可就在她坐在地上休息时，身后却传来了厚重的脚步声。女孩转过头一看，发现是变态男，他已经拿着锤子来到了这里。才刚看到希望的女孩在一转身的功夫就彻底绝望了。而另一面，东博终于找到了被害女孩记忆中有这个红色猪标志的地方。可是当他和重案组的总警司赶到这里时，发现变态男浑身是血，嘴里还不断的念着咒语，然后头一仰就倒进了身后的深坑之中。就在两人觉得不可思议的时候，他们听到了女孩哭泣的声音，顺着声音他们找到了长发女孩。可是当东博打开另一间屋子时，发现警局阿姨的女儿已经去世，她被砸得面目全非，不忍直视。东博很自责，他恨自己没有早一点赶到这里。虽然这个案件到这里看似已经结束，但是东博总觉得这个自尽的男人并非主谋。他在女孩的遗像前暗暗发誓，他一定会查出真相，找出幕后凶手。可是当他们询问被救女孩地堡里面发生的事情时，女孩却什么都不愿意说，因为是他大声呼喊才导致了逃走的女孩被抓，最终代替自己先被杀害。他害怕这件事暴露，影响自己今后的人生。东博似乎看出了女孩的心思，他告诉女孩让她不用自责，还说在那样的情况下，但凡是个正常人都有求生的欲望。女孩被东博的话感动，在思考1天后，她找到东博，然后主动拉着东博的手，让他读取了自己的记忆。在记忆中，东博看到了另一个男人，而这个男人正是韩国最大教会的教主。他每天都会给不同的人洗脑，可是这天他在洗脑新的教徒时，一个教徒却突然用手抓住了他，而这个人正是东博。在读取了教父的记忆后，东博满脸愤怒，他无法想象一个本应该带领教徒走向光明的人，却是一个杀人不眨眼的恶魔。东博提起手就要揍他，但是却被总警司拦了下来。总警司下令让东博赶紧退下，因为他们现在除了东博脑子里的记忆，根本没有任何证据证明眼前这个教主的罪行。然而教主虽然被东博读取了自己的记忆，但是他却没有丝毫慌张，因为在韩国他拥有上千万的教徒，甚至很多高官名流都是他的手下。在外他是风光无限、坐拥千万教徒的一教之主，可是一到夜晚他便化身恶魔，专挑妙龄少女下手。每次在伤害完女孩之后，他都会拿着锤子将女孩活活打死，只为获得他那所谓的快感，简直是惨无人道。但是这样一个罪该万死的人，却拥有着至高无上的权利。这天东博假扮教徒触碰他，在他的记忆中读取到他犯罪的过程。第二天东博就收到了国会审判的传令，国会议员也在接受媒体采访时表示，他要亲自审问东博为何要污蔑教主。对于这样的遭遇，一向谨慎的刑警老同事也看不下去了，他让东博主动递上辞呈，这样就不用去参加国会的审查，还可以找一个欣赏他的名气，去做那些拿着几十亿年薪的工作。老同事的话虽然不无道理，但东博还是不忍心让那些女孩就这样枉死。于是几人在吐槽完之后，又聚在一起对案件进行了分析。东博通过回忆教主的记忆时，发现教主每次在犯罪后都会销毁证据，但是他总感觉现场肯定还有留下蛛丝马迹。于是东博和总警司又来到了现场，他们在女孩被关押的房间里发现了一个下水管道，通过伸缩监视器，他们在管道中发现了一个塑胶手套，可是由于管道太深，他们根本拿不出来。就在女总警准备叫监察队来清理时，地面上却发出了大型机器开过来的声音，他们急忙走出来一看，发现是施工队开着灌装车，他们准备将这个地道填上混凝土封死。为首的正是检察院派来的人，他们拿着土地主去世前立下的遗嘱，以这个地面不结实存在风险为由，要将这个地道填满。东博本想动手阻止，但是却因对方人多势众，被狠狠地压制在了地上。他只能眼睁睁地看着混凝土被灌入地道，地道里那个装有橡胶手套的管道也慢慢被封死。当东博再次醒来时，他已经出现在病床上，而今天要迎接他的是来自国会的审判。然而在审判现场，东博不但没有承认自己的过失，反而当着全国记者的面说出了实情。장돌이 살인의 진범을 알고 있습니다. 범인은 아름다운 수녀들을 골라 후원했고 몇 년 뒤 그녀들이 타락했다는 거짓 핑계로 한만평을 시켜서 자신의 육체를 접하면 구원받을 거라면서 잔혹한 성폭행을, 그리고 끝내 박달나무 장돌이로 내리쳤습니다. 놈의 이름은 박기단. 여러분들이 다 아는 그 유명한 이단교주요, 박기단. 尽管遭受着现场众多人的阻止，但是东博还是说出了真相。一起工作的2个搭档都觉得他这下完蛋了。现场的审判员们纷纷朝他扔纸张，还将他压起来阻止他继续发言。然而就在东博揭穿教主真面目的当晚，教主就离奇地死在了祷告的现场。虽然有多名教徒目睹了一切，但是当警方询问时，他们却说自己什么都不知道。无奈之下，总警司只能再次请东博来帮忙。可是东博在扫描现场教徒的记忆时，
发现他们都只看到了教主躺在血泊中的画面，但是他们的记忆里并没有出现凶手。昨晚这里到底发生了什么？为什么会出现这样的情况？东博实在是想不明白，因为东博说他没有看到教徒脑子里关于凶手的记忆，所以总警司突然怀疑东博在撒谎。他想起东博几天前对教主说过的话：“이 개 같은 살인마 자식아, 널 지옥에 쳐넣을 마귀가 바로 나니까 기다려라. 곧 지옥이 닥칠 테니。”总警司表示，若是这些人失去了那段记忆，那就表明是有人删除了他们脑中的记忆片段，而唯一可能有这种能力的人只有东博。东博被他说的也是无言以对，因为目前来说，在韩国只有他有超能力。为了洗脱自己的嫌疑，他准备自己去调查真相。当东博和搭档在教主的办公室查找线索时，一个路过的搬运工告诉他们，他说几个月前墙上这幅画原本不是这样的。他之前在搬画进来的时候，女人手上拿的是刀，但是现在女人手上拿的却是一把锤子。这句话当场就点醒了东博。随后几人就循着线索找到了寄出这幅画的地方。可是当他们走进这栋楼时，却看到了更加离谱的一幕。他们看见画桌上趴着一个去世的女人，女人的尸体已经被风干，四肢还被铁链捆绑着，地上有一瓶百草枯的空瓶子。根据多年破案的经验，他们推断出女人应该是因为被捆着没有水喝，她实在是口渴的没办法，才主动喝下了施暴者递给她的百草枯。就在东博和老刑警在推测女人去世的原因时，另一名搭档已经查出了女人的身份。这个女人小时候在失去父母后就患有严重的自闭症，当时政府专门聘请了一个教授成立支援系统，帮助那些失去父母的人，而女人也在帮助的对象当中。于是东博等人便来到了教授所在的养老院。此时的教授早已年迈，而且患有严重的老年痴呆。对于东博的提问，他没有做出任何回应。现在唯一能做的就是对他实行记忆扫描。在教授的记忆中，东博除了看到女人小时候的样子外，还看到了他正在画的一幅画，而这幅画居然和女人房间中的一样。当东博来到停车场，他看到车门的钥匙孔时，他联想到女孩画中这个特殊的弧形，应该就是女孩透过钥匙孔目睹他父亲被杀害的画面。随后东博就来到了总警司这里，他让总警司调出被害女人家附近的监控时，东博意外看见在他们发现尸体之前的几个小时，电视台记者的车就提前来过这里。女人去世那么多天，连他们都不知道，电视台又是怎么得知这个消息的呢？东博感觉这件事可能与电视台有关，于是两人第二天就来到了电视台询问情况。可是当时去现场的记者遮遮掩掩，不肯说实话。在总警司的威胁下，他们终于交代说消息是上面传下来的。然而当他们来到电视台社长的办公室询问他是在哪里拿到的消息时，社长却以线人的消息需要保密为由，始终不开口。两人最后也是无功而返。好在东博的搭档在查阅20年前几个未结的案件时发现，当时第一时间报道案件的人都是现在这个电视台的社长。既然在社长这里碰了壁，他们决定找20年前的那个摄影师询问真相。可是摄影师也对之前的事情只字不提，并且他也拒绝接受东博的记忆扫描。总警司只好拿出搜查令，对摄影师的家中进行搜查。果然，在摄影师的家中，他们发现了一个祭台，祭台上堆满了白骨，看得直叫人心里发寒。他们都以为这是被害者的骨头，于是总警司当即就下令将他抓了起来。可是，在医学鉴定出来后，发现这些骨头都是动物的，他们又不得不将摄影师放了出来。然而摄影师出来时，他却诡异地对东博说，今晚会有一个人要死，还说这个人是因为东博才死的，因为他将是被东博读取过记忆的人。他让东博一定要阻止悲剧的发生。果不其然，警方在当晚就接到了一个杀人案。然而当警察来到现场勘查时，地上却明目张胆地摆着一个摄像机。更加颠覆常理的是，相机里面的视频是凶手亲自录下的犯罪过程。这种赤裸裸的挑衅让全场的警察都感到气愤。但是除了这个相机，其余的线索他们一点也没有找到。现在他们只能把第一怀疑对象锁定在那个刚被放出来的嫌疑犯身上。可是在调出嫌犯昨天离开后的跟踪视频时，发现他一直在家，从来没有离开过家里。为了找到证据，他们派人一路跟踪。在一个路口时，他们发现嫌疑犯好像与这个对他鞠躬的小孩关系很不一般。于是东博转眼间就穿上玩偶服来到幼儿园。当孩子们围绕着他玩耍时，他就把手放在孩子头上开始读取记忆。在记忆中，东博发现男人经常使用孩子的手机，于是他们开着警车故意将孩子母亲的车拦了下来。然后东博以自己超能警探的身份，让搭档拿着孩子的手机给他们拍合照，而搭档在拍照时偷偷往手机里面注入了监控的木马程序。当孩子回家之后，男人同往常一样拿着孩子的手机下载了一个黑客专用的聊天软件。可是在输入密码准备登录时，他却犹豫了，他好像知道这个手机已经被监控了一样。最后他还是按下了退出键，并没有登录进去。警方本想通过手机查看他在和谁联系，但是他们却低估了男人的警觉性。就在这时，他们通过监视看见2号嫌疑犯电视台的社长突然造访男人。于是在两人聊天时，东博和总警司也来到了这里。总警司本想在社长口中得到一些线索，但是却被社长一顿羞辱。东博听见社长一个大老爷们竟然骂女人，
他当场就急了，揪着社长的衣服就要揍他。一旁的摄影师看见东博用手碰了社长之后，他在一瞬间变得十分恐惧。네 모가지도 부러뜨려줘? 모르겠어요. 형사님 때문에 죽는 셋의 공통점. 몸이 닿는 거예요. 紧接着，摄影师好像被附身了一样，说出一番奇怪的话。 죽으리라. 저점하게 달이 차오르기 시작한 후 네 살가죽이 닿은 자들이 저점하게 하나는 죽었고 남은 둘도 차례로. 而摄影师这番话的意思，好像是在暗示接下来会死的人就是社长。可是东博却不以为然，他觉得摄影师刚才诡异的表现很可能是在演戏。随后，他们就来到了摄影师的邻居小男孩家，在小男孩父亲那里得知，摄影师在外面有一个秘密基地，于是两人当晚就来到了这个秘密基地。这个基地在外表上看是一个废弃仓库，往里面走则是一条长达几十米的洞穴，洞穴的最深处堆满了各种各样的衣服和面具。推开头顶的木板，总警司发现这里竟然连通着摄影师家里的花室，他们这才明白为什么摄影师没有出门，但是他预言的凶案却发生了。原来摄影师是通过这个密道偷偷跑出去杀的人。虽然他们发现了这个秘密，但是还是晚了一步。此时，一个男人已经戴着头盔，骑着摩托赶往下一个被害者家里。东博也猜到摄影师现在应该是出去杀人了，但是近期被他触碰的人多达几十个，他猜不到摄影师到底会选择谁下手。就在两人还在车内使用排除法筛选最有可能遇害的人时，第二名受害者的身份已经出现，他就是白天在摄影师家里被东博触碰过的电视台社长。而社长被逼到墙角时说的最后一句话是：“从社长说的话来看，眼前这个人好像又不是他所认识的人。凶手在杀害社长之后，直接就从2楼的窗户跳了下来。可是他才刚摔了1秒钟，就被2名警察拔枪叫停，抓了个现行。可是当2名警察准备铐住他，在碰到他身体的瞬间，他们却被当场洗脑，脑子里一片空白。2人一动不动地站在那里，而罪犯则不紧不慢地将他手中的枪抢了过来。当东博赶到的时候，他们已经变得神志不清，对于刚才的那段记忆，他们全忘了，并且东博在扫描老警察的记忆时，他什么都没有看到。随后，东博就和总警司来到了摄影师家，他们怀疑摄影师是利用时间差进行的犯罪活动，所以才来到这里准备再次抓捕他。可就在此时，摄影师说为了证明自己没有杀人，他可以让东博扫描他的记忆。听到摄影师竟然有这种要求，东博开心不已，他当即就拿出自愿扫描记忆的承诺书，让摄影师签字画押。刚签完字，邻居孩子的母亲就突然跑过来，他质问摄影师为什么他的孩子会在这里。摄影师急忙解释说，因为送孩子回来的校车看见他家里没人，于是就把孩子送到了他这里。可母亲却责怪摄影师不应该这样，说他应该给自己打个电话才对。女人话里话外都是在嫌弃摄影师，而这一点也被摄影师发现。看见女邻居对自己的态度变成这样，他觉得这一切都是因为东博才造成的，因为是东博怀疑他是凶手，还跑去邻居家调查自己，才破坏了自己在邻居眼里的形象。东博听完很无语，他嘲笑着说，像你这样的人哪里来的声誉。随后他们就开始进行记忆扫描。当东博进入摄影师的记忆中时，他发现自己没有办法控制摄影师的记忆，而是在被某一种力量带着走。只见摄影师搬开盆栽，打开地道入口，带着东博进入了他们之前发现的那个地道。进入地道后，他看见角落有一个女尸，而这个女人好像从东博小时候开始就一直迷迷糊糊地出现在他的脑海里。就在东博看得出神时，摄影师却突然说：“摄影师的话刚说完，他身后就出现一个黑面具、红眼睛的黑衣人。这个黑衣人应该就是真正的凶手。黑衣人用红眼睛死死地盯着东博，而东博和他对视时却表现得有些吃力，这和他平时进入别人记忆的模式完全不一样。而此时记忆外的东博早已精疲力尽，看着东博这样，摄影师笑出了猪声。最终东博还是没能顶住摄影师记忆中红眼睛的压力，他当场就晕了过去。当东博再次醒来时，已经是4天之后。搭档告诉他，摄影师被抓进警局后，因为没有证据，并且超过48小时，他已经被无罪释放了。但是释放后，警方仍然在派人一直跟着他。女警员一路跟踪来到一个写字楼，她看见电梯到了8楼就停了下来。于是她在汇报完情况之后，就一边换衣服一边沿着楼梯追了上去。女警员来到8楼时，发现这里是一个咖啡店，但是摄影师并没有在这里。就在她以为自己跟丢了，准备坐电梯下去的时候，电梯门打开的瞬间，摄影师却突然出现在里面。女警员吓得当场愣住了，为了不暴露自己的身份，她还是故作镇定地走了进去。可是进去后，她却紧张地忘记选楼层。네。当他们来到停车场时，摄影师又说道：“근데 어디 가세요?
공사 중이라 차가 한 대도 없는데.女警员这才意识到情况不妙，于是她急忙在包里找枪准备自卫，可下一秒摄影师就扑了过来，随后停车场里就听见一声惨叫。当女警员的同事们赶到现场时，她已经忘记了刚才发生了什么，而此时摄影师正诡异地在菜市场看着隔壁邻居的孩子。当孩子母亲付完菜钱时，孩子就消失不见了，他以为孩子贪玩躲了起来，于是呼喊着孩子的名字，可是并没有回应。他四处寻找也不见孩子的踪影。就在此时，女人回想起刚才孩子告诉她说他看见了隔壁的摄影师叔叔，于是女人急忙回到家中找到摄影师，询问他有没有看到自己孩子，可摄影师并没有回答，而是莫名其妙地对着女人说这一切都是因为他妈妈的罪责才导致的。他说着说着就要动手去抚摸女人，好在就在这时东伯及时出现把女人拉了过来。然而东伯在拉住女人的瞬间，却意外看到了他小时候的记忆。在女人记忆中，东伯看到了摄影师行凶的画面，而摄影师看见东伯出现，他却嘲讽地笑了笑。随后他转身就要回家去喝茶，东伯稳住女人后也跟了上去。他质问摄影师到底把孩子藏在哪里了，而摄影师却说因为东伯也触碰了孩子，所以孩子将会遭到处罚，成为第3个被害者。摄影师说完就鬼笑着走进了家门，随后东伯就来到女人家问了她小时候的事情。从女人口中得知，那个摄影师是她的继父，而她的母亲应该就是被他杀害的。女人说她9岁那年在家中附近的树林里看见了继父拿着刀活活将家中的宠物狗杀害，也是在那天母亲拿走自己的项链离开家之后就再也没有回来。可是几天后继父却把那条项链拿了回来，紧接着他就得知了母亲和另一个男人为爱一起上吊殉情的事情，由此他断定母亲肯定是被继父杀害的。但是那些都已经是20年前的事情了，现在当务之急是要赶紧找到孩子，以免孩子真的成为第3个受害者。于是警方当晚就对摄影师家周围进行了更加严密的监控，可摄影师却搞偷袭，打伤了监视他的警员，然后抢走了他们的车辆。紧接着他又来到养女的家中，打伤了保护养女的警察，然后将养女带走了。不过摄影师还是大意了，在他抢走车辆的时候没有发现警员的手机落在了车上。警方很快就锁定了警员的手机位置，发现车辆正快速地朝着机场方向驶去，于是他们当即就联系了附近的警察，对道路实施了路障拦截。与此同时，东伯和总警司也没有闲着，他们查摄影师资产时发现他还有一个秘密基地，于是两人来到这里，想要在这里查出孩子的线索。可这里除了大量的工具外什么也没有。就在东伯跟总警司说又白来一趟的时候，仓库门口发出了汽车发动的声音。东伯见状，一个箭步就跟了上去，他抓住越野车背后的小梯子就扒到了车上，可是车辆左右摇晃颠簸不止，很快他就被甩了下来。而另一面，警方通过路障也拦下了摄影师抢下的车，可是打开车门时却发现车上的人并不是摄影师，而是被摄影师抓走的女人和孩子。警方实在是想不通到底发生了什么，难道今晚要被杀害的人并不是孩子，还是这只是摄影师调虎离山的计谋？而此时摄影师已经开车来到了码头，但他不知道东伯在爬上他车辆的时候在车上放了定位器。此时东伯和总警司也骑着摩托来到了这里，一下车总警司就拿出枪把摄影师架了起来，可就在东伯拿着手铐上去抓他时，他却一拳打开东伯，从腰上拿出枪打伤了总警司的右手。好在开枪后他的枪也被东伯踢掉，于是两人就在这里进行了一番生死决斗。然而在打斗过程中，东伯读取到摄影师的记忆，发现真正的凶手并不是他，而是一个代号叫做橡皮擦的人。他带走孩子也是为了保护妓女向华一家。第二天，当摄影师在医院治疗时，东伯又读取了他的记忆。在记忆中，东伯发现摄影师20年前原本有一个和睦的家庭，他爱上了离婚后带着向华的女人并同居。因为摄影师当时身体不好，所以他为了不耽误向华妈妈，便一直没有结婚，反而为了让自己死后把财产转赠给女友，他还特意联系了律师办理此事。一天他起床后发现女友给他做的早餐被家中的宠物狗吃掉了，但是当他出门回来时发现向华坐在地上哭，原来家中的宠物狗不行了。于是摄影师急忙把狗子送到宠物医院，但是医生检查出狗狗中的毒后说他也无力回天。从此他感觉女友应该是在自己饭菜里面下了药，于是他趁着女友上班后把饭菜喂了公鸡，结果公鸡吃完饭菜死了一大半。为了查出女友这么做的原因，他趁着女友睡觉时在她的 BB 机里面装了监听器，结果第二天他就发现女友从医院下班出来后就上了别人的车，随后他一路跟踪来到他们的楼下，在监听器中除了听见女友和男人翻云覆雨的声音外，他还得知女友和他在一起完全是为了得到他的财产，并且他还听到女友还准备连亲生女儿一起毒死，所以他一气之下就杀了他们，这也是他堕魔的开始。但是最近几个死去的人并不是他杀害的，而是橡皮擦。摄影师只是橡皮擦的一个手下，并且摄影师也被橡皮擦抹去了关于他的记忆。橡皮擦在摄影师记忆中唯一留下的就是这个名字，而上次东伯扫描摄影师记忆时没有看到这些，是因为橡皮擦在下水道里透过漏水网抓住了东伯的鞋子，从而控制了东伯的记忆。珠宝店内，男人目不转睛地盯着这条项链，他想要买下来送给女友做临终礼物，可女友并不爱他，还在他饭菜里下毒。
只为将他害死后继承遗产，把遗产分给前夫。男人得知真相后，一气之下将两人抓到树林活活吊死。从此，男人堕入魔道，成为杀人工具。20年后，男人被抓接受审判时，他却将自己辩护律师的耳朵咬了下来。他抢过钢笔架在律师的脖子上，但下一秒，他却用钢笔划破了自己的脖子。而他这样做只是为了配合警方演一场戏，为的就是在医院接受治疗时制造机会，吸引橡皮擦将他灭口。东博假扮摄影师在病房布下天罗地网，等待橡皮擦的到来，而真正的摄影师则和总警司在后台监视现场情况。可是最后走进病房的人并不是橡皮擦，而是摄影师的养女向华。向华说他是收到消息说他的继父病危，他本想来看最后一眼，他根本不知道这里发生了什么。东博扫描向华的记忆后发现他并没有说谎，他这才知道自己中计了。而另一面，用枪架着摄影师的特警悄悄按下了干扰器，监控中心的信号瞬间被切断。当助理出去查找原因时，摄影师察觉出了不对劲，他感觉身后的特警有问题，因为他在这个特警身上闻到了一股熟悉的味道。只见特警缓缓地将枪口抬起，对着总警司。就在特警准备开枪时，摄影师急忙站起来，拿着衣架就朝他打去。쏴! 놈이라고! 원래 쏴봐! 쏘지 말고! 관등 성명. 지금 마스크 벗고 관등 성명. 죽고 싶어? 橡皮擦站起来后本想反抗，却被总警司连开2枪击倒在地。就在总警司准备过去抓住他的时候，他却被橡皮擦扔出的震爆弹震晕。当他再次醒来时，橡皮擦已经拿着手枪对准了他的脑门心。就在橡皮擦准备开枪时，摄影师再次挺身而出拦住了他。在搏斗中，摄影师被橡皮擦连捅数刀，随后橡皮擦便逃离了那里。可来到楼顶准备逃走时，他却遇到了追赶过来的东博。东博丢下手铐让他自己戴上，可橡皮擦却直接从楼上跳了下去。最后橡皮擦还是成功逃走了，而摄影师为了救总警司却死在了这里。因为此次行动的失败，总警司被撤职，东博也被舆论推到了风口浪尖。眼看离真相越来越近，他们却失去了调查案件的权利。当总警司办完离职回到家中时，却发现东博在他家里。原来东博凭借之前扫描总警司记忆时得知了他家的密码，于是他就自己打开门先进来了。东博邀请总警司一起私自调查，还信誓旦旦地表示一定要抓住橡皮擦。第二天一早，他们就收到了重案组系长和儿子遭遇不幸的事情。东博几人当即就来到了医院。系长为了查出凶手，为儿子报仇，他主动请求东博扫描他的记忆。记忆中，东博发现此次行凶的人正是橡皮擦，而系长在抓着橡皮擦时将他的纽扣抓了下来。当系长拿出纽扣给到他们查看时，总警司发现这个纽扣竟是消防队的特殊标志，于是几人又将视线转移到了消防队。在消防队大队长这里得知，这个纽扣是他们20周年的纪念装上的。秘书拿来名单时得知，拥有这件衣服的人只有8个，而还留在消防队的只有2个，一个是队长本人，另一个则是卢组长。在沟通中得知，卢组长参与了20年前那件大学生瓦斯中毒事件的救援。当时他赶到的时候，发现有一名警察在现场，可是救援事件第一时间接到电话的应该是消防队，为什么一个警察却比他们还先到现场，并且在消防队赶到后，那名警察就先行离开了，并没有帮助救援。这件事瞬间引起了总警司的怀疑，他们分析那名警察极有可能就是橡皮擦。如果那名警察是橡皮擦，可是他的衣服上又怎么会有这个纽扣？就在这时，秘书说他刚才去拿名单时遇到了卢组长。卢组长说他的衣服几天前送去洗衣店干洗了，还没有拿回来。会不会是有人偷拿了卢组长的衣服？东博想让秘书叫卢组长过来取证，但是秘书却说卢组长已经出发，他去参加星盘洞瓦斯泄漏的救援了。为什么这么巧又是瓦斯泄漏？总警司推测出这极有可能是橡皮擦设下的圈套。如果是圈套，卢组长将成为下一个被害者。东博当即就让他们通知卢组长，让他归队。可卢组长接到归队电话后却拒绝回去，因为他不想当逃兵。既然他不回来，东博他们决定去现场。而在事故搜救的现场，卢组长听见有人求救，于是他急忙循着声源找到受困者。可是当他想要拉着受困者离开时，却发现是个假人，并且他看见发出求救声的只是一个音响。就在他百思不得其解的时候，一个戴着防毒面罩的人正朝他走来。只见他拿出剪刀剪断了卢组长的氧气管，瞬间失氧的卢组长不得不摘下面罩。他想要拿着对讲机求救，但是却被凶手一把夺过来扔在了地上。很快他就中毒昏死过去。好在东博及时出现，将他背了出来。在送往医院的路上，东博也跟着上了救护车。在路上，东博拖着疲惫的身体对他进行了记忆扫描。终于在卢组长的记忆里，他看到了那名警察的右手手臂有撕裂伤。第二天，总警司情报科的下属告诉他，20年前瓦斯泄漏救下的高中生中有一个幸存者，名叫文永大。文永大一直在国会议员方俊熙手下工作，并且方俊熙的妻子昨晚被人绑架消失了。于是他们又立马来到了议员家中，可家里只有管家在场。通过监控发现，议员
元夫人是在停车场被人绑走的，而且管家说那个人的右手也有一个伤口，这正好和东博昨晚在消防员记忆中看到的相符。可就在调查进行到一半的时候，检察院的黑心检察官也来到了这里，他是来抓捕东博的，因为东博非法读取别人的记忆，一直处于被捕状态。检察官态度强硬，十分猖狂，丝毫不讲情面。可就在这时，国会议员方俊熙也回到了家中，在得知检察院要抓走来解救自己妻子的东博时，议员脸色大变。议员说：“只有东博有超能力，我求他来帮忙都来不及，你竟然想把他抓走？你是想害死我的妻子吗？”一顿臭骂之后，直接将检察院的人赶走了。检察院的人走后，东博就要求读取议员手下文永大的记忆。可就在东博走向文永大时，他却突然拿出刀挟持了女管家。最后，文永大开着车就逃离了议员家。可当他来到拐角时，一个女记者开车故意挡住了他的去路。眼看东博已经追上来，他只好弃车逃跑。跑到路上遇到一个外卖小哥的摩托车，他直接骑着摩托就离开了这里。就在东博追得精疲力尽的时候，总警司开着文永大的汽车追了上来。总警司让他赶紧上车，因为他刚才拿到车时发现了文永大的导航记录。于是两人在天黑时终于来到导航上的位置，这里是一个报废车处理厂。下车后，就在他们四处搜查时，不远处却传来了电话的来电铃声。于是他们又循着铃声来到一个废弃大巴上，在抽屉里他们找到了响铃的手机，接通电话后发现是文永大打来的。电话里文永大说他并不是杀人犯，其实他也一直在追查橡皮擦，还说他已经查到了右手臂上有伤的人是谁，而那个人的照片就放在红色按钮里。东博拿起桌上的红色按钮，按下后大巴上的电视里果然出现了手臂上有伤的照片，而照片的主人翁竟然是他们警察局的厅长。他们这才明白为什么厅长要将他们开除，阻止他们查案。转眼间，东博就火急火燎地冲进了厅长家里，他撩开厅长的衣袖，果然发现他手臂上有一条刀疤。东博一把将厅长按在地上，就要读取他的记忆。然而在厅长的记忆中，东博看见厅长当时也是被害者，他被打伤倒在地上，而在厅长面前出现的人却是东博自己。厅长笑着告诉东博：“20년 전 실내에서 7을 죽인 아니야。”虽然东博早已失去9岁以前的记忆，但是他不相信是自己。而总警司经过和东博的长期相处，他也不相信东博就是凶手。为了尽快抓住真凶，他们又聚在一起理清思绪。很快，他们就发现昨天文永大在劫持女秘书时，女秘书竟然自己主动朝着台阶下走去。这个动作很明显是为了帮助文永大逃走。于是两人当即就来到了议员家找到女秘书。他们把这个视频拿给女秘书看了之后，女秘书也终于坦白说出了文永大接下来的计划。随后两人便循着秘书的线索驱车来到了度假酒店。刚来到酒店，他们就看到厅长在这里安排了重兵把守。原来厅长害怕家里人被橡皮擦伤害，于是他就把妻子和儿子都接到这里保护了起来。为了抓到文永大，查出真相，东博和总警司也来到了厅长这里。总警司告诉厅长说，橡皮擦将会把他的家人作为下一个报复目标，可厅长却一副傲慢地表示他可以自己保护。岂料他话音刚落，过道的灯就全部熄灭了。紧接着，过道把守的警员们一个接一个地倒在了地上，就连出去侦查情况的几人才刚走出来也晕了过去。随后，一个戴着防毒面罩的人就走了进来，可当他打开卧室门的瞬间，总警司和东博就拿着枪将他架了起来。他刚想转身反抗，就被开枪击倒在地。东博摘下他的面罩，发现此人正是文永大，他当即就把手放在文永大脖子上，要读取他的记忆。可就在此时，身后的老六厅长却拿着电棒将他们电晕过去。就在厅长想在这里将他们射杀时，及时赶到的救援队使得他放弃了杀人的念头。随后，东博他们就被厅长的手下抱上了面包车。好在东博的老搭档及时发现，他抢了车辆将两人救了出来。当东博醒来时，他立马就意识到了文永大的出现只是一个诱饵。东博当即就打电话告诉了厅长他儿子有危险，但是已经为时已晚。此时，橡皮擦已经假扮成救援队的人，完成了暗杀行动。当厅长来到酒店房间时，发现他的儿子早已身中数十刀。好在他们发现及时，厅长儿子送到医院后被抢救了过来。而另一面，东博告诉总警司说，他在文永大的记忆中发现此事和方俊熙议员也有关系。他看见了方俊熙联合其他人将文永大的哥哥活活打死。于是两人又来到了方俊熙的豪宅。当他来到这里看到墙上的遗像时，东博瞬间明白了这一切到底是怎么回事。原来他之前在读取摄影师记忆时，发现摄影师正是当时国会议员的私生子。在摄影师准备和父亲相认的那天，他却被方俊熙的母亲打伤，而方俊熙害死文永大肯定也是因为他的母亲出面摆平的。所以橡皮擦用摄影师和文永大的原因，就是因为他们有共同的敌人，这个敌人就是方俊熙的母亲黄碧善。东博告诉黄碧善说，橡皮擦的最终目的就是找他复仇，他想让黄碧善说出事实的真相，方便他们破案，救出他的儿媳妇，这样才能保住他们家的性命。可黄碧善心狠手辣，他对儿媳被人绑架的事情丝毫不关心，反而想要利用儿媳的悲惨遭遇来让儿子在议员大选前拉票。东博想要强行读取他的记忆，但是却被保镖一把推开了。
第二天，当方俊熙召开记者发布会，想要装可怜拉票时，东博则混入记者中，强行读取了他的记忆。在方俊熙记忆中，东博终于看到了整个事情的源头。读取完记忆后，东博直接把他撞倒在地上，就离开了现场。出来后，东博立刻就给总警司打了电话。他告诉总警司，20年前被害的不只是文永大的哥哥，还有一个女孩被他们7、8个人侵犯致死，而那个女孩就是现役消防队队长的女儿，所以消防队队长才最有可能是橡皮擦。女孩只是想在树林里拍一下风景照，却遇到几个小流氓惨遭他们强暴。男友知道后赶到这里，想要带她回家，他们就把酒精倒在男孩身上，拿着火把点燃衣服，把男孩活活烧死。女孩被人糟蹋后变得精神恍惚，在医院治疗。黑心警察前来调查，却威胁女孩让她当做什么都没有发生，就连医生检查身体时也弄虚作假，说她没有被人强暴。最后女孩不甘屈辱，选择了上吊。20年后，女孩的父亲为了复仇，绑架了当初那个为首男人方俊熙的妻子，他想要杀害方俊熙的挚爱，以此来报复他。当东博扫描方俊熙的记忆，得知这一切后，他立刻就推断出绑架方俊熙妻子的人就是20年前那个被辱女孩的父亲。于是很快，东博就和总警司追到了他的藏身之地。可当他们来到这里时，消防队长似乎早已恭候多时。总警司询问方俊熙的妻子在哪里，队长指了指身边悬空的行李箱，示意人就在里面。当东博叫出他的名字时，他就不装了，摊牌了，直接就摘下了面具。东博奉劝他，即使要报仇，也应该选择合法理性的方式。可刘队长却觉得，在韩国本身就是一个财阀当道的社会，根本就没有公平公正可言。通过和刘队长的对话，总警司察觉出他和橡皮擦行事果断的风格完全不一样，所以他感觉此人并不是橡皮擦。东博见状心生一计，他附和着刘队长，表示认同他这样的复仇方式，但是他想在杀害方俊熙妻子之前读取一下他的记忆。东博说，只有这样才能找出方俊熙的弱点，打败方俊熙母子2人。刘队长听完立刻就拒绝了东博的提议，由此他们推断出箱子里面根本就没有人。随后东博就冲上去掐住了刘队长的脖子，紧接着他就在队长记忆中读取到方俊熙的妻子就被关在这栋楼里。总警司听见后当即就下楼去搜寻，然而就在东博和刘队长相互厮打时，他们却被偷袭，刘队长被子弹击中，东博刚转身也被一枪打在肩膀上，刘队长则因为失去重心从楼顶掉了下去。而袭击他们的正是20年前威胁刘队长女儿的黑心警察。好在重案组的人及时赶到将他击毙，东博才侥幸捡下一条小命。然而就在东博在医院接受治疗的时候，真正的橡皮擦给他留下了字条，约他单独见面。不久后，东博就来到了约定地点，一碰面，橡皮擦就摘掉了面具，坦白身份，而他就是国会议员方俊熙的贴身秘书徐一秀。 이제부터 모든 진실을 얘기해줄게. 동배, 내 동생아. 徐一秀说，他的真实身份其实是东博的姐姐朱兰。他伸出手让东博去扫描他的记忆，说只有这样东博才会知道事情的全部真相。当东博进入他的记忆时，他确实看到了9岁以前的记忆。那时候他和姐姐关系很要好，他们一家3口的小日子过得也很融洽。可一天，姐姐突然接到闺蜜刘雅英打来的电话，而这个闺蜜正是20年前被方俊熙他们强暴的那名女孩。她在电话中请求东博的姐姐到医院来见她一面，可姐姐来到闺蜜所在的医院，把录音机给到闺蜜时，闺蜜却要求她赶紧离开。可看见闺蜜这种状态，她知道肯定发生了什么事情。姐姐告诉闺蜜说，要是真的发生了不好的回忆，她可以帮忙删除那段记忆。可闺蜜却说，哪怕记忆被删除了，但是发生的事情已经发生了，她还是拒绝了姐姐的提议。几天后，姐姐的闺蜜就上吊自杀了。正值青春年华的她就这样离开了人世间。当姐姐在参加完闺蜜的葬礼出来时，正巧撞到了威胁闺蜜的那个黑心警察。在她记忆中，姐姐看到了事发后和这一切有关联的医生和警察，于是她便在17岁那年就开始为闺蜜复仇。这天，她收到了闺蜜去世前寄给自己的包裹，里面装着的正是她拿给闺蜜的录音机，而里面录下的则是闺蜜举报的遗言。为了复仇，她利用摄影师绑架了当时下达任务的警察，叫来了玷污闺蜜的那群流氓。可唯独方俊熙出国留学了，没能来到现场。他把几人带到仓库后，删除了他们所有的记忆，使得他们处于恐慌之中，让他们相互残杀。可就在这时，他们家里潜入了一个黑衣人来偷取那个录音机。因为母亲和东博回家时遇到了他，导致母亲被黑衣人用锤子杀害。年幼的东博为求助，独自跑出门找人帮忙。刚来到半路就遇到了姐姐，姐姐通过读取东博的记忆，看到了母亲被人残暴的一幕。而东博也在这次受到刺激后，第一次读取到了姐姐脑中的记忆。他看到了仓库里面那几个人相互残杀的画面。读取完记忆后，姐姐让东博先去叔叔家等他要回家救妈妈。可东博却循着姐姐的记忆来到了仓库，这也是为什么东博在厅长的记忆中看到的橡皮擦是自己的原因。而东博因为当时受到的刺激过大，才刚掌握超能力的他，在惊吓中不小心删除了自己的记忆，所以东博其实也拥有删除记忆的能力。除此之外，姐姐还告诉东博，他们还可以随意捏造记忆。姐姐说，尽管这样的能力很可怕，
但是对于邪恶势力来说，删除记忆也无法惩罚他们，所以他只能按照他自己的方式来进行复仇。姐姐说完就掀开了身后的铁桶盖子，而里面装着的正是20年前被方俊熙派去杀害母亲的凶手。姐姐拿出手枪让东伯杀掉他，为母亲报仇，可东伯却下不去手。看着软弱的弟弟，姐姐一把夺过手枪，直接就毙了桶里的那个男人。处理完凶手，姐姐拿着枪就要自尽，好在这时总警司他们也赶到了现场，一枪打在姐姐的手臂上才阻止了他。第二天，东伯凭借姐姐的记忆找到了方俊熙等人的罪证，所以最后方俊熙和他母亲都被送进了监狱，而方俊熙因为承受不了监狱的折磨，在狱中自尽了。处理完这些罪恶之人，东伯为了让姐姐能够正常生活，他使用自己的超能力将姐姐那段不好的记忆全部抹除了。故事的最后，东伯恢复原职，继续做着明星警探的工作，而韩善美则辞去总警司的职务，选择了做一名律师。感谢大家对这部剧的喜欢，我们下期再见。